失望。妈妈说给我买一辆自行车，可是她没有买，我好失望。爸爸告诉妈妈会带她去旅行，可是爸爸工作太多，去不了了。妈妈好失望。姐姐觉得自己可以每天坚持运动，可是她很快就放弃了。她对自己很失望。该你了。失望。妈妈说给我买一辆自行车，可是她没有买。我好失望。爸爸告诉妈妈会带她去旅行，可是爸爸工作太多，去不了了。妈妈好失望。姐姐觉得自己可以每天坚持运动，可是她很快就放弃了。她对自己很失望。失望。妈妈说给我买一辆自行车，可是她没有买。我好失望。爸爸告诉妈妈会带她去旅行，可是爸爸工作太多，去不了了。妈妈好失望。姐姐觉得自己可以每天坚持运动，可是她很快就放弃了。她对自己很失望。失望。妈妈说给我买一辆自行车，可是她没有买。我好失望。爸爸告诉妈妈会带她去旅行，可是爸爸工作太多，去不了了。妈妈好失望。姐姐觉得自己可以每天坚持运动，可是她很快就放弃了。她对自己很失望。失望。妈妈说给我买一辆自行车，可是她没有买。我好失望。
爸爸告诉妈妈，会带她去旅行。可是爸爸工作太多，去不了了。妈妈好失望。姐姐觉得自己可以每天坚持运动。可是她很快就放弃了。她对自己很失望。该你失望是什么意思？留言告诉我哦。